my name. All the people here, you know my name. 个个都想装熟，熟人手让你很有脸。你给我思想点，我们互不相欠。我说什么看什么听什么穿什么爱什么的都想来指点。矜持一点，我不是你的谁那个谁，我不会让你消遣。滚远一点，你不是我的谁那个谁，你的跟我不上脸。我不想跟你颠，特别他妈浪费时间。给我 shut up， 然后 get up， 别碰我翻脸。胡说，他们都爱指指点点，看我就像光神灵都不远，不用你啰嗦，不用这种谣言，用这种表演换取你的视线。有种就别躲在屏幕后面，有错我也不会害怕道歉。我的世界已经离你太远，与你在变，红了你的双眼。丢掉往后必要走，等我连我不接受，那个不了我敢嘿。各位，我们先走了。虽然以后我们就是竞争对手，不过还是要祝福大家工作顺利。希望大家更上一层楼。那你们步步高升啊！后会有期。再见，拜拜。Jazz， 现在伟堂和洛奇都走了，那这个位置就剩下我跟你抢喽。哇，就你们两个，那我呢？你根本是目中无人呢。你现在这种年纪，还有资格抢吗？打赌了，这是来评评理。哎，他竟然说我，哎呦，哎，你们来看，哎，地峰记者会开始了。哦，非常感谢大家的关心。董事会已经投票决定，由我来正式担任 Cation 集团 CEO 的位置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会带领 Cation 创下新的高峰。他们两个赌对了，啊？数落着我的缺点，多尖锐的字眼，指指点点，包含着泪腺，有个声音在耳边，提醒着我的不起眼。属于我的完美都是缺陷美，都是自我。就算是清洁工人，我们也要做得最好，一定要相信清洁工人也有出人头地的一天。安点呢？哎，好威风啊！还好啦，你现在是清洁部门的主管，感觉如何？我很有压力哦，不过你给我很多动力，想要做得更好。看来你这步棋走对了。走吧，这边。谁能带我离开地狱表面，逃离我建造的丰富世界，到处归零之前，想着我，别让我自我毁灭。谁能带我离开地狱表面，重新回到出生的那一天。这间办公室还满意吗？你不觉得这个办公室给一个 assistant director 有一点太夸张了吗？我觉得他们的待遇很不切实际。我们是他们从凯伊挖掘过来的，给我们的待遇当然要比之前的好，不然怎么显示他们重视我们呢？那我们工作表现一定要对得起这些待遇才行。你是对自己的实力没信心，还是对我的能力没信心？当然是对你有信心啊，我就要加倍努力啦。我们一起加油吧！爱自己多一点。这个很适合你嘞。我们好像很久没见面了。
这段时间你都一直在忙。你最近怎么样？快乐吗？我们是好姐妹，在我们的面前你还要装？以前你什么事都会跟我们说的，有问题也会找我们商量，可是现在却什么事都瞒着我们。我没有啊。你有，你变得我们都不认得你了。我现在这个样子不好吗？我变独立啦，以后有什么问题也不用麻烦你们了。也变得越来越有心机了。你可以变得更独立、更有能力，但是你不应该忘记你最初的善良。我还是我。那 Jess 的事呢？你怎么解释？我们都是女人，你怎么可以叫她去卖身？那是她自己的决定，我没逼她这么做呢。你可以选择阻止她，但是你没有。还有那个董孝成的事呢？那是意外，跟我完全没有关系的。但是你还是利用了子宁，不是吗？你自己想想，子宁不理你多久了？说真的，我们还是比较喜欢以前的洛奇。你可以选择为了报复不择手段，但是你不应该伤害无辜的人。我们不能够改变已经发生的事，但是我们还是可以弥补的。宁，妈咪知错了，你给我多一个机会好吗？我还以为你不会来了。本来我是想过不来的，但仔细想想，始终是要见面的。心中留着疙瘩的话，也不能解决问题，对吗？对不起，之前我劝你跟 Eddie 离婚，我是有私心的。我是希望你成为 CEO 之后，会把 Cation 的合约交给我。我没有想到这件事情也不能全怪你。以我的能力，那些董事怎么可能会把 CEO 的位置交给我？可是他们和你爸爸有这么多年的交情，怎么会让你的公司落入外人的手中？或许他们就是看中和我爸的交情，才会决定把 Cation 交给 Eddie。以他的实力，一定会让 Cation 越做越好。难道你不担心 Eddie 会把 Cation 卖给别人吗？他找我来找过我，还跟我道歉。你原谅他了？
其实我们的婚姻走到这个地步，我也有错。要不是我从一开始就纵容他，他也不会变本加厉。原来他一直以为我不在乎他，不再爱他，所以才会不断的在外面寻找快感。你应该知道，这根本就是他的借口。其实我也跟他一样。你知道一段婚姻里面最要不得的是什么吗？无动于衷。如果你还感到愤怒、嫉妒，或者是憎恨的情绪，那就表示你对你的另一半还有感情。但是当你对他无动于衷的时候，那就表示他对你已经不再重要，他在你心里面一点地位都没有。一段感情的失败，从来就不只是一个人的错，而是双方，甚至是3方面的责任。说自己从来没有错的，也只是在自欺欺人而已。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像你这样那么有情绪，那么有魅力，还可以抢走别人老公。真的要跟你多多学习呢。学习倒说不上，不是你想学就学得了的。所以你也知道，老公出轨会带给老婆很大的伤害。没有爱情的婚姻只是一张纸，一撕就破了。所以你凭着对爱情的理念，拿着真爱的名义，破坏我和永熙的幸福，还当若无其事。不管你说什么，也不会改变你是小三的事实。早。早。你真的不想多休息几天？不需要，我应该回去上班啦。可是，我已经做好准备。再说，是时候回归正常的生活了。是我不够果断，没处理好离婚手续就跟你在一起，你才会受到这么多的伤害。对不起。我们一起重新开始好吗？陈伟的商场主打的是高端品牌，而我们那些租约快要到期的商家，大多数是大众品牌，所以我觉得他们应该不会入驻他们的商场。陈伟集团改变了概念，他们决定将最高3层楼主打为高端品牌楼层，装潢会走奢华风；其他的楼层他们就以中介品牌为主，装潢会比较新潮，偏向于年轻人的口味。那他们是要做到男女老幼都通杀？
最重要的是，他们给商家们的条件非常吸引人，头3年的租金还有 sales 的抽成，他们都给了很好的优惠。看来他们不打算给其他的商场留活路。的确，他们的商场是全新加坡最大的，在消费者眼中非常吸引人。可是对商家来说，我觉得未必。大家想想看，商场这么大，店与店的竞争非常激烈，相对的，营业额不一定会增加，反而会减少。我觉得这2天我们可以想一想，有哪些方面可以给这些商家更大的优惠，然后在我们公司能承担的范围内，帮助这些商家承担一些压力，吸引他们留下来。那这2天大家辛苦了，我们一起努力吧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不加糖，不觉得苦吗？越苦才越能让自己清醒。也是，只有尝过苦，才懂得甜的美。所谓苦尽甘来。只可惜，最后的美好，不是每个人都得到的。我已经把你的名字放在下一轮升职名单里。我是真的觉得你有才干，我也欣赏你的志气。谢谢你，我一定会努力，不会让你后悔给我升职的。期待你的表现。记住，一定要靠自己真正的实力。女人在职场上往往是弱势，只有靠自己的实力才可以证明自己并不比男人差。还有啊，如果不喜欢喝黑咖啡，也不需要勉强自己，对自己好一点，每天过得开心一点，不要留下任何遗憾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Hello。发生了什么事？他为什么没有回来？我不知道。他一整晚没有回来，你到今天早上才发现。我昨晚有点事，比较晚回来。不过我又打电话给他，他跟我说他在房间里面做功课，做完功课就会睡觉。我没理由不相信他。那你回来的时候没有去看看他？我回来的时候已经凌晨2点了。所以女儿失踪了，你都不知道？可能子宁只是去他朋友家过夜，你们先不要那么紧张。我女儿的事不用你来担心。你昨晚去了哪里？去朋友家过夜。为什么没有告诉我们？有问题吗？当然有问题，因为你说谎。你说你做什么大不了？你们大人还不是整天在说谎？我们有我们的原因。有原因就可以说谎。
这叫 double standard。总之，说谎是不对的。你也知道是不对的。您。有什么事，立刻通知我。子宁 ，What？ 喝一点麦片吧。聊一聊吧。我们之间没什么好聊的，就聊一聊，父母离婚之后，孩子怎么跟他们维系感情。Why would you care？ 我15岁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就离婚。我是来自一个单亲家庭。我爸爸很快就组织了新家庭，我跟着妈妈，但是他一直忙着工作，一点都不关心我。那时候我正在叛逆期，一直觉得妈妈只是忙着赚钱，一点都不爱我。我甚至很讨厌她。你妈妈跟我妈咪不一样，你妈妈只是因为工作原因而忽略了你，但她没有利用你去伤害别人。谁没有犯错啊？难道你想要一辈子生你妈咪的气，不原谅她吗？你为什么要帮她说话？你不是很讨厌她吗？你妈咪会变成这样，是我，还有你爹地造成的。要不是我们先伤害她，她不会想到报复，也不会想到伤害任何人。你应该记得，你妈咪以前对你多好吧？可是她真的变得太多了。可是她唯一不变的，是对你的爱。给妈咪多一次机会，不要因为一时的倔强，失去最宝贵的亲情，知道吗？我真的觉得子宁是因为我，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你不要自责了，事情变成这样，你也不想的。再说，你从一名母亲的立场，劝人家女儿跟着妈妈，我觉得很合理啊。又来了。我说过，如果全世界跟你为敌，我就与全世界为敌。如果你真的要帮我的话，求求你帮我想个办法，可以吗？我现在该怎么办啊？子宁现在最介意的就是你利用他，欺骗了君，还伤害了他们一家人。你想要解开子宁对你的心结，大概只有一个办法。
听爹地说你最近很忙，原来是忙着帮君的爸爸做复健。你做错了事，我想帮你弥补。安迪Olivia说，这件事不能完全怪你，要不是他跟爹地先做错了事，伤害了你，你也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他真的这么说？他说，如果不再给你机会的话，以后一定会后悔。说真的，虽然大家都说你现在变得很厉害，但我比较喜欢以前的那个你。镜子在我的面前，数落着我的缺点，多尖锐的字眼，指指点点，扰乱着泪腺。有个声音在耳边，提醒着我的不起眼。属于我的完美，都是缺陷美，都是自我能带我离开地狱表面，逃离我建造的丰富世界，到处归零之前，想着我，别让我自我毁灭。谁能带我离开地狱表面，重新回到初夏的那一天，在我和我之间，告诉我，子宁。子宁啊，你听杨哥几句话好不好？人家说为母则强，为父应该更加坚强，所以为了君，杨哥应该更加坚强。我去跳楼是一种逃避不负责任的行为，这件事情你就不要再怪你妈妈。啊，你妈她帮我找了一个很厉害的复健师，帮我还了治疗费，还帮我找了一个甜品档口，等我康复之后可以再重新出发。你就不要再生他的气好吗？Jess， 可以跟你聊聊吗？Kishan 的事，对不起。其实那件事，我应该负起最大的责任。是我自己愿意用不道德的方法来换取自己想要的东西。是我先放弃自己的尊严，所以别人才会不尊重我。但是我也应该拉你一把，而不是顺势把你推下去的。我心甘情愿，你想拉都拉不住。是我太傻，一直以为可以靠这样的方法来换取利益。Kishan 的事情让我碰了钉子，我才终于清醒。你想通了就好。其实，我要谢谢你。你刚加入凯翼集团的时候，整个人懵懵懂懂的，什么都不会。可是你看你现在，已经是个女强人啦。你让我领悟到，想成功是不能走捷径的。经历了那么多，我学到了，追求成功没有错，但是无论如何，都不能埋没自己的良心。我今天来找你也有另外一个原因。我们除了跟 Plaza Jewel、Greenwood Point 还有 Sunshine Mall 的商家联系，我们也对 Capella Mall 的商家感兴趣，所以先跟你说了，希望你们做好准备。谢谢你告诉我，我一定会尽全力好好跟你拼一拼，不会那么容易就认输的。一起加油！
Well done。你做得很好，帮我们公司争取好几家新的商家入驻我们的商场。我会跟 HR 商量，让你破格升职，不需要等到年尾。记得请吃饭哦。嗯，其实我要谢谢一个人。建廷，是若琪。这是你写的 proposal， 挺好的。真的是挺好的，牺牲设项就能换到合约。你不要误会，我在影射你。其实我真的很同情我自己，没有事项可以牺牲。国中做人还是靠真材实料比较好。你们两个说够了没有？是你们自己不努力，才拿不到任何合约。不要整天说别人坏话，都给我反省反省。老板，红豆汤1碗，湿麻糊1碗。哦，你坐哪里啊？好，我坐那里。等一下我送过去。谢谢你。你要什么？绿豆汤1碗。哦，等一下我送过去。没想到还没有正式开张就有生意啊！谢谢你肯来，你主动约我，我怎么能不来呢？我要谢谢你，在子宁面前替我说话。子宁是永熙的女儿，我也希望她好。不管我们之间发生什么事，你永远是子宁的妈妈。那天我不应该跟你起争执，害到你。我没有怪过你。或许我跟这个宝宝没有缘分，又或许是我的报应吧。我那天不应该跟你说那些难听的话，你有资格说那些话。以前，我一直以为，只要我和永熙真心相爱，在一起就没错。可是我没有想到，这段感情对你，还有子宁，会带来多大的伤害。是我和永熙有错在先，该道歉的人是我。对不起。我婚姻的失败，一开始真的给了我很多痛苦。
我甚至要自暴自弃。但这些痛苦、失败、挫折，都让我成长，让我成为一个全新的自己。因祸得福吧。那这祸就交给你了，所以谢谢你。对了，你还有没有跟 Focus 联络啊？完全没有哎。谢谢你的午餐。不客气。改变形象了。我们拿了长假，打算环游世界。我知道，一路顺风。谢谢。希望你也能过得安逸。我现在过得挺好的，唯有真正放下，才能得到解脱。我签字了。一定要对彼此珍惜，好好的过生活。我会。一定要幸福。你也要幸福。昨天送你那束百合你不喜欢，那今天这束玫瑰喜欢吗？拜托你不要再送我花了，我真的不喜欢花。原来你不喜欢花，那我送你仙人掌吧，还是你喜欢盆栽？不管你送我什么，我你对我是有感觉的，为什么不给我，还要给你自己一个机会呢？没关系，我不会放弃，我会继续等。反正近水楼台先得月，我跟你住在一起。你得马上搬走。不是吧？这么绝情？子宁要搬回来跟我一起住了。好，为了讨好子宁，让我可以顺利成为她的继父，我马上搬。你的杯子，不要了。我觉得这杯子就留在这里吧，这样你喝水的时候就会想到我。你想回来喝免费的咖啡啊？是啊，你怎么知道？是边来探望帮我照顾杯子的主人。他才不需要人家照顾呢。哎，他不需要人照顾，但是我需要。
你真的不打算给我机会啊？哎，那我们先说好，等你准备好投入新感情的时候，一定要第一时间通知我。这个杯子就留在这里，反正我迟早会回来的。这样搬来搬去的很麻烦。镜子在我的面前，数落着我的缺点，多尖锐的字眼。你真的不打算留在成伟集团啊？嗯。其实你现在的表现不错哦，机会也越来越多。我真的很想靠我自己的实力重新开始。太多尖酸的垃圾话，在我脑海里像风在瑟瑟刮，难言的喊下，就靠头脑里住的键盘下，一字一句用力在敲打，用力的从我意识在敲诈，那么潇洒，情绪交杂，一字一字的将我的自尊都秒杀。我看着自己的脸，怎么越看就越讨厌，我硬着头皮生活，却活像个头皮屑，努力不想活得苟且，却把自己都给活成狗血，自怨都变成自怨自艾，自伤自怨。逃离我建造的疯狂世界，到处归零直觉，想着我，别让我自我毁灭。谁能对我？你好，我是唐若晴，来面试的。重新回到出生的那一天，我的生命需要重新再重新一遍，心脏被分割两边。一半失恋，一半实现，刻上皮肤表面已经深陷，残破的明显。我的声音在耳边，说着陌生的语言，关于我的完美。其实凯翼集团和成伟集团这两家公司的规模都比我们公司要大，而且很有发展前景。你为什么想要加入我们公司呢？我想接受不一样的挑战，也想要一个新的开始。那你对新的工作环境有什么期待？我希望新的工作富有挑战性，也希望可以跟同事们相处得非常愉快。那你会介意加班吗？当然不会，但是我尽可能想要在上班的时间内完成我的工作，毕竟这可以证明我的工作能力。那你对社会上普遍存在的职场环境有什么样的看法？我觉得职场就像一座森林，有各种各样的动物，也许是充满危险的，只有强者才可以生存下来。但从另一个角度来看，是多姿多彩、千变万化的。You know my name， 个个都想装熟，熟人熟让你很有脸。你给我是香点，我们互不相欠。我说什么看什么听什么穿什么爱什么都想来指点。矜持一点，我不是你的谁那个谁，我不会让你相见。滚远一点，你不是我的谁那个谁，你得跟我不上面。我不想跟你颠，特别他妈浪费时间。给我 shut up， 然后 get up，back up， 别破我翻脸。胡说，他们都爱指指点点，看我就像光神灵动。不用你啰嗦，不用这种条件，这种表演换取你的视线。有种就把我在屏幕后面，有种我也不会害怕道歉。我的世界已经离你太远，与你在变，红了你的双眼。再度的我何必要错？动不了我不接受，那个路我要嘿。